想不到一个人能唱出这样的歌曲，而这5首维塔斯的代表作，简直每一首都是惊天神作，快来听听看吧。第一首《第7元素》，这是维塔斯早年创作的歌曲，通过弹舌的特殊发音，让许多人都误以为是电子乐，魔性的声音让人越听越上头。首蜡像，其中维塔斯标志性的跳音让人叹为观止，通过调整声带肌肉与短息做到匹敌乐器演奏，仔细听起来啊，简直惊为天人。首野蜂飞舞，在2002年的哲学思考演唱上，维塔斯竟然把旋律极快的野蜂飞舞给唱出来，期间维塔斯更是多次调整话筒位置，仿佛在说，看到吗，这不是假唱。首歌剧2，这是维塔斯的主打歌曲，也是维塔斯的成名曲。他18岁时创作的这首歌便风靡了全球。仔细听，这绝对是一个灭掉世界的高音。首奉献，他被誉为高音第一人，很大说服力来自这段现场。正常歌手戴耳返，他不戴，飙高音他神情自若，甚至还能坐着弹琴。歌曲本身又有种来自海洋的深邃，但在维塔斯的演唱会下尽显温柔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。音乐沟通你我，点点关注。